所以我们现在的这个创新的成就依靠的是全球的开放的这样一个环境。但是 Wonderland 它是有一个前提，就是你说的开放的一个环境。但现在美国说，那我不愿意把这个东西开放给你。如果一个社会它的发展只能够使少部分人获益，那这样的发展不能叫高质量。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大变局。党的十八大以来的十年是中国经济蓬勃发展的十年， GDP 首次突破百万亿元大关，人均 GDP 超过一万美元，中国综合国力跃上新台阶。这十年的伟大成就背后反映的是我国发展理念、发展方式、发展动力、发展路径的巨大转换。转向高质量发展是新时代中国经济的鲜明特征。当前百年变局交织世纪疫情，中国经济面临内外部环境冲击，重大考验面前，我们如何应对重大风险挑战，护航中国经济巨轮扬帆远行。今天我们邀请到清华大学苏世民书院院长、全球化智库学术专家委员会委员薛兰教授，与我们一起探讨中国高质量发展之路。好，薛兰教授你好。很荣幸邀请到你参加大变局。这个一谈到高质量发展，大家首先想到的是经济领域的高质量发展，对吧？能否请你讲一讲这个经济的高质量发展意味着什么？我觉得经济发展高质量，就是从我们老百姓的角度来看哈，首先就是，我们的这种产品和服务，能够更好的满足老百姓的需求，另外我们的生产方式呢更创新，效率更高，然后我们的这个生产的话呢，对环境和自然我们的这个生态环境的影响的话最小，我们能够绿水青山，所以我想可能这些的话呢，是我们想到高质量发展，首先想到的一些基本的一个概念了。在十九大的报告当中啊，当时指出是我国经济走向高质量发展阶段。那么在十九届五中全会的时候呢，这个文字稍微有点变化，从我国经济进入高质量发展阶段转为我国进入高质量发展，那么从经济转向到了我国，对吧？那么这一个微妙的变化你是怎么去理解的呢？这个变化呢，我觉得是意义是非常重大的。我们实现两个百年奋斗目标的话呢，就是要把中国建设成现代化的社会主义强国。我们讲一个现代化的国家，它不仅仅是经济的发展，就是实际上是五位一体的，那它包括我们的经济、政治、社会、生态文明等等各方面。所以真正是高质量的发展，它一定是全面综合的。所以我觉得这个转变意义非常重大。所以我们讲到这种高质量发展，从社会的治理的角度来讲，我们希望它是更加有效，然后我们社会更加这个安全，更加和谐。所以我想这些的话呢，就都是我们就是来衡量一个社会发展的综合性的指标之一。大家一般理解为就是要高质量的发展，那么高科技这块肯定是很重要的一个核心了。对，那么能否请你谈一谈，比如说中国现在的高科技创新这块取得了哪些成就，今后发展还面临着哪些这个比如说阻碍啊？2006年当时的话呢，我们发布的这个就是中长期科技规划的时候，对，当然就提出了一个目标，他说到2020年中国要进入到这个创新型国家，而且提出一系列的指标。现在回过头来看，那么中国已经非常成功的就是实现了这些当时提出的目标。现在不管是从各种排名来讲，中国都是说进入到创新型国家。从最核心的两个方面，首先学术研究的话呢，中国在2016年就中国发表的论文的话就在总数第一了，是吧？那么按照最新的这个日本做的一个分析，在高质量的就是前1%的那高质量的论文里面的话呢，中国也是排了第一所以这个就是说，就是中国的学术研究的水平，不管是从量从质，在全世界都是非常领先的。从技术创新，其实我们也有很多这个非常重要的这种成就，你像 5G 啊，你像这个高铁啊，包括我们的北斗啊，这个提供的定位服务啊等所以中国的制造业包括这个互联网，在这些方面取得的成就，最重要的是依靠的我们的改革和创新。所以我们现在的这个创新的成就，尤其在这个技术创新领域的话呢，我们依靠的是全球的开放的这样一个环境。但是现在呢，大家也知道过去这几年呢，全球环境发生了变化，是吧？
所以又有很多的就是原来啊对我们开放的市场产品技术它现在开始关门了。嗯，2022年8月，美国总统拜登签署2022芯片与科学法案，也就是人们常说的芯片法案，使之正式成法生效。该法案酝酿已久，曾长时间占据美国内外舆论关注的焦点，在美国两党分化对立严重的情况下仍得以通过，主要归因于其露骨的针对中国的特点，切中了民主共和两党为数不多的共识之一。其实就是我们现在可能大家觉得面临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对中国高质量发展的就是国际环境的变化，国际环境的变化，对吧？是吧？其实可以从两个角度去讲，第一个就是新冠疫情，第二个就是中美关系，对吧？那能否请您先从这个中美关系这两年这种发生的巨大的变化 对我们国内的高质量发展的这种影响？对，就是其实最大的影响就是在我刚才讲的这个创新领域。美国啊，因为它确实在这么多年的积累，所以它在高技术领域的话呢，美国确实可以说是这个占据非常主导的地位。第一个，它呢是可能掌握着很多核心的技术，对。另外一点，它对整个全球产业链的控制能力啊是非常强的。最近这几年，美国从贸易战开始对中国高技术进行打压，典型的就是芯片，最前沿最先进的芯片它就开始这个对中国限制。另外还有很多这种高技术领域的话呢，它把这些核心技术都给中国卡住。所以如果刚才要讲说我们中国现在面临创新面临什么问题，这就是首先一个大问题，就是卡脖子。这个是这个发展阶段呢一个必然过程。我们当初如果要是完全按照常规的一步一个脚印去发展，那中国经济远远发展不到今天，对吧？所以因为有开放的这个国际环境，对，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能够把这些技术集成去推出更好更新的产品。原来大家讲的是弯道超车，对吧？但是弯道超车有个前提，就是你说的开放的一个环境。对，但现在美国说那我不愿意把这个东西开放给你了， 对吧？还有就是新冠疫情到现在已经将近三年了，那么这个我想对我们国内的整个经济啊社会啊，包括我们的国际跟这个教育啊，对吧，这个文化交流都有很大的影响。这方面呢能不能请你谈一谈？新冠疫情我觉得对全世界啊，对全球化对负面影响是巨大的。就首先其实它就是这个国际交往几乎中断，不光是我们国内，国际上的这个互相的交往的话呢，这个中断其实对大家彼此之间的互相的了解，对商业机会的发现，对于创新的这种发展都有这种非常强的负面的影响。第二一点的话，就是怎么去来应对新冠，本来是大家可以互相之间啊可以更好的合作，因为这个新冠疫情它是这不是哪个国家你能解决得了的，所以需要全世界的合作。但因为有些国家这个一开始可能没有太关注，至少西方有一些国家吧，确实呢在这个应对过程中可能处理的不好，使得本来可以促进国际合作的这个应对的话呢变成各自为战。你可以说呢这个新冠的这个流行的话呢确实对我们的全球化的发展也是一个重大的一个挫折。关于高质量发展吧，就是前段时间其实也有不同的声音，那么在国外有些地方说啊，他说这个中国的高质量发展是因为全球经济低迷，然后再加上疫情叠加，那这是中国政府不得不以而这个一个被动的措施。但是那么我们从我们自己的角度讲，我们觉得这是一个中国自主的选择。这个的确就是是一个非常主动的选择。因为而且我觉得这是一个必然的选择。高质量的这个发展的话，是我觉得首先是发展阶段它的一个到了这个阶段这是必然的要求。那么另外一点呢，也确实是我们主动做出的选择。我们的包括政策导向，包括我们就还不强调创新驱动。其实创新驱动背后就是要去提高你的这种生产的效率，就是要提高你更多的产品服务的这种新颖性。中国的创新之处是从来没有哪个国家能够在中国这样一个发展基础水平比较低的这样一个国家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去真正实现了这种高质量的可持续发展。那中国的话呢，在不断发展过程中不断的去学习，不断去调整，那所以应该说我们今天回过头来看中国的发展是比较好的实现了快速的可持续的发展。应该说呢质量也是在不断的提高。这两年我们一直比较强调的就是要共同富裕。我个人觉得其实共同富裕这个概念呢，其实是真正反映了我们这种以人民为中心的发展，就是要怎样能做到
这个发展的最后的这种好的结果啊，能够是一个普惠的东西，对吧？我觉得您刚才这个问题啊特别重要。啊，如果从这个更宏观综合的角度来看的话呢，一个高质量的发展它一定是一个平衡的发展。如果一个社会它的发展只能够使少部分人获益，那这样的发展不能叫高质量的发展。所以我觉得其实在所有的社会里面都会要求，就是说能够让这个发展的话能最后普惠到这个所有的公民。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呢，其实这个共同发展，共同能够享受到发展的这种红利的话呢，我想是全人类的共同的目标。我们一定是要想办法啊，去能够去减少这种差距，能够让大家能够去更好的是吧，能去享受这个整个社会发展的这种收益。征途漫漫，唯有奋斗，立足新发展阶段，贯彻新发展理念，构建新发展格局，推动高质量发展，中国经济必将走向更加美好的明天。感谢薛兰教授做客大变局，也感谢各位观众收看本期节目，咱们下期再见。